寻宝人在二战战场上找到了一个前苏联时期的宝箱，而当他打开后，却被里面的物品吓了一跳。今天寻宝人打算前往西伯利亚挖宝，由于此时的西伯利亚湖面已经结冰，寻宝人今天只能乘坐充气筏前往目的地，放好装备直接开干。在经过了一路艰难险阻后，寻宝人终于抵达对岸，直接拿出探测仪和铁锨就开始了寻宝之旅。仅仅是刚走了几步，探测仪就传来声音，一锹挖下去就出现一个罐头。很快，在一棵大树下，探测仪又传来声音，寻宝人二话不说，直接用铁锹挖了下去，只一陷下去就挖到了一枚硬币。不过还没等寻宝人高兴太久，他就在一棵万形树旁再次有了重大发现。随着探测仪发出声音，寻宝人拿起铁锹就挖了下去，但令他意外的挖了好几十下都没有见到任何物品，而他也差点累成了孙子。寻宝人曾经一度怀疑探测仪出了毛病，于是拿起大号探测仪继续探索，直到探测仪再次发出声音，他才确认这个地方可能真的藏有宝藏。于是寻宝人加快了挖掘速度，直到把脚下的泥土挖出一个大坑后，突然铁锹传来一声清脆的响声，明显是触碰到了一个巨大的固体物件。寻宝人终于长舒一口气，看来今天是没白来，于是赶紧换成双手挖掘，只挖了几下就让寻宝人尖叫起来。一个古铜色的物品就露出了一角，并且上面还写着一些文字。寻宝人一眼就认出了这是前苏联时期的军用物资，于是寻宝人继续拿着大铲子挖掘起来。不过由于这个物品实在太大，寻宝人又挖了半个小时，才勉强将宝箱挖了出来。令寻宝人更加没想到的是，上面竟然还有一个把手，于是寻宝人使出拔萝卜的力气将宝箱拽了出来。这时宝箱才终于在80年后重见天日，而宝箱的外层还包裹着一层塑料布。此时寻宝人已经激动得控制不住心情，于是抓紧将外层的塑料布拆掉，一个保存完好的木箱就出现在寻宝人面前。不过这个木箱上并没有安装锁头，一时间寻宝人也不知道如何打开。由于担心箱子里是一些易碎品，寻宝人也不敢轻举妄动。而就在寻宝人检查木箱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木箱侧面竟然有一个钥匙孔，但没有钥匙一切都是白搭。就在寻宝人纠结要不要暴力开箱的时候，突然在包厢底部发现了一个被绳子挂着的钥匙，于是抓紧把钥匙插入孔中。果然这把钥匙就是宝箱暗锁的配套钥匙，只听见一声响，宝箱就应声而开。此时寻宝人激动的完全不敢动。再三确认四下无人后，寻宝人开始打开宝箱。随着宝箱慢慢的打开，他妈的一个缝纫机竟然出现在我眼前。寻宝人仔细检查了一下缝纫机，竟然还是上海牌的。稍微检查了一下缝纫机后，发现缝纫机保存的非常好，各零件都运转正常。可这么一件缝纫机明显不能满足寻宝人的胃口。就在寻宝人以为今天白来一趟的时候，突然听到缝纫机底座传来一些奇怪的声音，像是底部有一些金属零件。于是寻宝人抓紧打开底座上的小盒子，只见里面藏了非常多的硬币，随手抓一把上来就是满满的收获。眼前这枚还是1961年的硬币。此时寻宝人有了一个更大胆的想法，他决定打开底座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宝贝。就在寻宝人怀着激动心情打开缝纫机底座后，发现里面竟然都是一些缝补衣服用的针线。这下寻宝人彻底坐不住了。不过转念一想，这台前苏联的缝纫机拿回家送给妈妈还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于是寻宝人把大坑填埋后，就抱着缝纫机回家。